欢迎回到热线追踪。2015年2月4号上午，复兴航空一架从台北飞往金门的班机，在起飞后不久发生了坠机意外。这起空难事故酿成了43个人死亡，只有15个人幸存，其中包括一位常驻金门的医师刘兆辉。当时他被急救医师判定死亡率高达80%，但刘兆辉大难不死，重获新生。此后，他下定决心要做更多有意义的事。在身体还没有完全恢复之前，就坐着轮椅回到金门看诊，甚至担任义务法医，为金门在地医疗投入更多心力。大家听听他的故事。2015年2月份，一架复兴航空的班机从台北飞往金门，不幸坠机，43个家庭从此天人永隔，只有15人幸运生还，他就是其中一位。我原来不信鬼神，但是当天我发现那鸡尾巴，一个穿白衣服很高的小姐非常惊讶，我那种感觉会不会是冥冥中我觉得老天希望我能够再活下来。经历死亡边缘，刘兆辉更珍惜当下，现在每周有半天在金宁乡卫生所住诊。他们问我，虽然年龄很大啦，我还是很愿意过来啊。全金门139000多人，常住人口约6万人，但妇产科医师却不到5位，一号难求已经是常态。刘兆辉是5间卫生所里唯一的妇科医师，年事已高，不再接生，而接生孩子得靠卫福部金门医院的2位医师。真的是很缺，那真人我们上网真人，甚至透过妇产科医学会真人也真的一段时间，大概至少半年以上。那这边的薪资的状态，他没办法说比台北啊、比本岛高。那如果就算你薪资跟他一样，他也是会选择留在本岛嘛。离岛医师找不到人，薪资是关键因素，因为在公立医院的医师薪水只有开业医师或私人医院医师的一半，但却常常忙得不可开交。金门只有88位医师，每位医师要服务1582个人，是全台之冠。虽然常住人口只有6万，但每年有200万人次到金门旅游，也是医疗资源一大负担。医师人手短缺，年迈的刘兆辉结束妇科门诊，马上回家，因为自己金沙镇的小诊所里已经有病人在等候。休息对我来讲是一个很痛苦的，我觉得有工作做，而且他们不会因为我生病了看不起我，还给我提供工作的机会，所以我就觉得很高兴了。现在重生嘛，重生以后就应该好好的再把握能够活下去的日子，多做一点，多做一点尽力回馈与服务，是现在刘兆辉对生活的态度。但身为第一线人员，却也发现在地居民长期对离岛医疗缺乏信心，成为落实在地医疗最大的难题。问题就是发现了，如果我很有把握可以帮你做，可是病人或是病人当然不晓得，就是病人的家属会说，医生要不要后送，医生要不要后送，那你这个医生你敢不后送吗？我们一年竟然要飞快100趟的专机后送，那就表示说落实在地医疗有没有做到一些，有做到一部分，但是也有很大一部分还是没办法完成。离岛缺医现况让地方居民始终有刻板印象，医病间缺乏信任，因为过去就诊有太多不良经验。像有2个孩子的陶妈妈，今年才40多岁，就被诊断出早发性帕金森氏症，现在每3个月得飞一趟台湾就医。我那当初确诊的时候，也是因为在金门的医院，那因为那个时候没有特别这一个科，然后也是荣总的医生支援的，然后每一个月都换一个医生，所以其实那时候确诊的时候很乱，因为每一个月都不同的医生。那我后来就决定，我觉得我还是直接去台湾看固定的医生。我所知道，譬如说荣总派来的医师，他还要让医院抽成，当然这个抽成我们不去谈了，这个讲法应该是说医院觉得这是一个人事成本嘛，我运作你的所有的这些流程程序嘛，对不对？那
你留下来的工作，就是您去支援你留下来的工作，在医院的同仁要完成。卫福部虽然针对离岛与偏乡，每年都会派遣医师来支援，但薪资抽成制度惹疫，医病关系难以建立。面对人力缺口，现行多数仰赖当地医保生回乡服务，但毕竟只是治标不治本，恐怕唯有增加诱因，才能让空缺不再待补，离岛医疗路不再难行。